受伤的机车骑士穿着雨衣坐在地上，因为他被地上这个长将近2公尺的荧光色看板砸中，连站都站不起来。好大哦！那个看板啊，断去啊！头我过来看到大天啊，我都卖也在那底下看板顶款啊。强风骤雨来得突然，甚至吹落看板。地点在云林斗六西平路云科路口，机车骑士被看板硬生生砸中，幸好伤势不重，只有轻微擦伤。另外，在彰化则是有强风吹断树木，又压断电车线，工程人员第一时间立刻赶往现场抢修。目前是单线双向通车，造成各位不便之处，敬请原谅。电车线被压断，造成北上断电，线路不通。彰化二水到田中路段，一共4个班次受到延误。风就跟台风天一样，就可以东西都吹乱了这样，都有固定好，但是都已经吹歪了。还有民众家门前树木被连根拔起吹倒，监视器更拍下强风骤雨当下，外头树木疯狂摇晃，像是台风过境。强烈对流旺盛，大雨伴随着雷击、强风，也造成各地灾情。中部综合报道。